命，何患定罪？我认罪，人是我害。既是认罪，来人，让伊写了口供呢。口供你写得明明白白，本官在此将你判死刑。大人，最后我要甲你讨一项物件，你要讨什么？一杯好鼎红，李金龙，我若将你斩首，你阁袂死甲遮尔啊艰苦？你可了解何鼎红是剧毒？食落了后，这个毒性若是发作，在你五脏的腑当中，慢慢啊将伊侵蚀，安尼是你会死得真痛苦。人生对我来讲，最后这条路，我愿接受。尊重我，希望大人你温存。好，意思，这是我的故乡。我答应你的要求，来人，送伊一杯好鼎红。相依为命，我甲你抱，我甲你亲，不管天气安怎寒，我会当委屈我家己，我袂当让我的小妹受妖气，等你兄妹感谢。胜过所有一切，从今仔开始，你无兄哥，好好过你家己的生活。你是我，我想予你看袂起，我伫咧做贼，我抢人，我劫人。我是你口中所讲的那个大歹人，我做不可惜。你无这种的兄哥，有你是尊贵的，是我家己，是我家己，我是一个十恶不赦所做的人。今仔日，宾馆
我见面就是最后一班。我不爱呀！为我好好甲你，我不爱，自己好好。哎呀！我都去。人生我无牵挂，人生我无牵挂。哎呀，你是恨死我，大哥是恨死我，大哥是恨死我，你讲。Thank you.